哎，今天是元宵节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汤圆？今天早上是汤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汤圆，吉利，团圆，吃汤圆。哎呀，这个也是我的最爱哦，汤圆甜食。怎么了？你想吃啊？干嘛？哇，又是一天的开始。每天想拍什么，或选一个什么题材，或者找一个话题来拍，哎，还真的还是蛮难的。要做到日更，我好像这已经拍了17、18天了吧，一直在日更。这对我的频道，对我自己本人来说，也确实是一个非常大的难度。我之前一直没有日更过，好像就是旅游的时候在日更，平时拍的视频都是2天一更新，或者是3天到4天一更新。现在日更，然后呢，又宅在家里面，又不知道拍什么。想想拍什么啊？先看一下天气。今天武汉的天气是今天的天气，我发现武汉这个词儿也不能说。今天的天气是1到11度，多云，感觉不像多云啊，都是那种阴天一样的。之前也说过，其实我觉得也蛮奇怪的，很多朋友也跟我说，现在很多产业都已经停了嘛，停了为什么还会有雾霾？我也觉得很奇怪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这几天也没出去，所以今天拍什么呢？所以我今天想，我人不能出去吧，我人不能出去，对不对？我用我的无人机，我派它出去看一看外面是什么样子的，然后看一下今天的天气，多云的天气到底是什么样子的，好吧？然后我再看一下我们家今天，对，就这吧，我就准备从这里飞出去，但是这个地方我看一下能不能架得住我的那个飞机大家可以，这是我的鞋子，因为从外面出来的嘛，所以这个鞋子我一般都放在外面，我们家不让我拿进去。对，这还有我们菜啊，介绍一下吧。我们家现在还有什么吃的？青菜，我们这里叫莴苣2个莴苣，然后只有小葱，还有点小葱、小白菜、大蒜、包菜，一点点土豆，这应该是7、8个红薯，我们武汉叫芍还有青辣椒、红辣椒和2个洋葱，然后其他就没有了这个是，这是我爱人买的那个什么东西，消毒液这些好，这就不看了。然后还有一把芹菜，这个是干嘛的？这为什么放在这儿？这是已经吃完了呀。好了，飞机吧。这上面还有这是我的运动鞋，这已经没有机会运动了嘛。这叫什么？蜜瓜吧？哈密瓜？还蜜瓜？对，就没了。这是我们家所有的青菜口粮。好吧，飞机吧。就准备从这里开始飞喽。好像小了一点啊。这个小
了点，这个平台不行啊。怎么办？找一个盒子，这样子。这里做一个临时飞机平台。哎。 好像也太小了吧！这个水平，我的水平，哎，有个这个，找到一个非常好的平台，非常好的一个，哎，这个不行。 这有个废木板，这应该可以了。这个完美了吧？这就完美了。哎 ，OK， 这个非常好了吧？看一看，是吧？这就很完美了嘛，对不对？嘿嘿，好嘞。姿态模式。 模式，怎么校准就一直校不过来呢？姿态模式，姿态模式。哇，我都晕了，还没有校准过来。姿态模式，取消。不校准了，不校准了，就这样吧。起飞。 好，返航了。我不知道这么小一个平台，看能不能正常的返回来。在哪儿？飞哪去了？降落不了了，降落不了，降落不了了。降在下面吧。 说不出门不出门，这还是出来了。唉，没办法，因为这个飞机它前后有8个这种就是雷达监测嘛，防止前方有什么东西会撞啊什么的，有起到保护作用。所以飞出去可以，飞回来的时候，因为离那个墙壁太近了，它就会报警，它就不往前飞。所以没办法，只能落到1楼。 然后出门来拿。